章子怡又批评黄圣依的演技翻摄自章子怡。黄圣依微博娱乐频道综合报道，中国女星黄圣依长相甜美，气质清新，因在周星驰电影《功夫》中饰演一名哑巴一炮而红，也陆续累积了许多戏剧作品。日前她在节目《演员的诞生》中表演尴尬演技，让全场气氛降到冰点，导师章子怡更是直言批评尴尬。陶虹对于黄圣依的演技吓到咬手指，翻摄自秒拍。黄圣依、于明嘉和柴碧云在《演员的诞生》中重现《我和春天有个约会》的片段，表演时明显可看出三人默契不佳。黄圣依得知自己的儿子死后，又笑又尖叫，浮夸演技让人看傻了眼。导师之一的陶虹更是一度吓到赤手手，讲评时导师们都认为他们很努力演出，但无法让观众体会到其中的情绪。曾因批评欧阳娜娜引起轩然大波的章子怡在开炮，认为三人之间一点默契都没有，并点名黄圣依的演技太做作，直言这是我看过最尴尬的一场戏。黄圣依的演技遭到批评，翻摄自黄圣依微博。黄圣依的演技也受到外界批评，认为她实在是太浮夸，更有人直接的说若不是星爷，她连名都没有。对此黄圣依表示她第一次演舞台剧，有点水土不服，并虚心接受导师与外界的批评指教，也说人生要不断挑战自己，节目重在参与。黄圣依演技点我，导师讲评点我。